你说卫生间里头漏水，那两个家漏水，结果漏点在卫生间外面。楼下的卫生间棚顶漏水，漏水点一定在楼上的卫生间吗？答案是不一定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万能。咱们今天测的这个漏水点，让业主自己都难以置信。接下来您听我仔细给你讲事情的整个经过。业主联系到咱们，说他家楼下棚顶漏水，咱们到达现场，来到了楼下。楼下的卫生间棚顶就是洗脸盆下水管周围，还有最里面墙角处有滴水的情况。因为这个水滴是从水泥上渗下来的，说明这种情况是肯定楼上的问题。但是楼上家地面没有明显的漏水痕迹，说明是墙内暗管漏水导致。然后咱们勘察完楼下现场情况之后，咱们就来到楼上进行大压检测。楼上经过检测是冷水管漏水，确定好漏水原因，咱们就开始查找这个漏水点。这个漏水点经过咱们仪器在卫生间左右查找，怎么也没找到漏水点。楼上楼下的业主都重点怀疑是洗脸盆下边可能漏水，但咱们怎么测也没有。卫生间里边没有，咱们就扩大范围找。打水压不行，咱们就改换气压再找。经过咱们不懈的努力，把这个漏水点大概锁定在卫生间门口的外面，然后外面是地板，咱们首先把地板拆除，然后再进行查找，再定位。业主大哥听咱们说这个漏水点在卫生间门口外边，在地板下面，大哥却说那怎么可能啊？地板下边楼下家那块根本就没漏，不可能啊！那既然大哥都这么说了，咱们只能用事实说话了。经过这个专业仪器检测啊，这个漏水点精准定位了啊！马上咱们砸开验证一下。延吉李万能专业漏水检测啊！这你说卫生间里头漏水，那两个家漏水，这你不专业的乱刨，把卫生间全刨，漏水点你都找不着，结果漏点在卫生间外面。上次就碰到过一回，把卫生间一圈全刨了，把管全找着了，结果没有漏的，最后是卫生间门口漏的，白跑。以后咱看看，像咱炖席这怎么也不能在这里。对呀，谁也想不到他能在这。我当时来的时候，我寻思我不，只能在洗脸盆跟前，没寻思。是这个位置漏水一点，是那颗肉。对。对，别看地暖管，刨的时候下老脚，慢慢刨。应该是不一样，听着声音。对。啊，不对。这个看着管了吗？看着呢。看完了。是接头吗？接头。来，接头漏水啊！可深。一会儿你把这视频传给我。100%啊，精准定位。圈都没出去啊！延吉，看看这是谁？李万能。这多，这还多明显呢！是漏气儿漏点啊。好了，你看这家伙，你说他能漏卫生间里头吧？卫生间外头一点啥牌没有，这玩意儿是个邪乎劲儿啊！这层你看是不是2层的？它所以它那层错出来了。这玩意儿真邪乎。咱们把这个漏水点打开来之后，发现是一个冷水管的3通漏水了，上面正好还压着一个地暖管。这种情况咱们只能再扩大维修，但咱们扩大之后发现呢，也不太好修，因为正好这个3通上面有3根地暖管，同时在这上面压过去，维修起来难度特别大，不太好修。如果这种情况要是把中间这根地暖管剪断的话，要接起来相对来说好接很多。但是业主的意思说尽量不要绞地暖管，因为地暖管剪断了还要加接头，尽量要不破坏地暖管的情况下给它接上。就现在这种情况，在不破坏地暖管的基础上接管，那一定弯少不了。老铁，如果你是专业干水暖的，这种情况你会怎么接？接完了啊，2次打测试。
接完管之后进行2次打压测试，再不掉压，说明没有漏水点。这样水管修好了就没问题了。然后咱们就开始恢复底板。此次维修到这里也就算是完美收工了。有喜欢咱们视频的老铁，别忘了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中午是不是都没吃饭啊？中午可不会吃饭。我们这一天没有个准点。年轻，都付出点辛苦，到岁数了就那啥了。就是该享福了啊。都